清晨六点，高雄市七贤路知名舞厅前，一名男子躺在计程车招呼站，衣服裤子全身都是血，奄奄一息，倒卧血泊中。刚下班的舞厅小姐蹲在一旁 CPR 急救，男子的朋友也帮忙按压伤口止血，总算等到救护车，但送医后伤重不治。当时死者就在舞厅外面跟凶嫌爆发了肢体冲突，身中多刀，地上还留有血迹，往旁边跑五公尺后就倒卧在计程车招呼站。警方获报到场，凶嫌已经开车逃跑，两名同伙被带到派出所做笔录，一问才知道原来是酒客口角冲突演变成凶杀案。酒厅前面发生了口角冲突，后来消费的那一群酒客，其中一名男子有持刀刺向了原本在里面消费的李姓酒客。当时死者李姓酒客跟八名的友人舞厅消费完，正准备要离开，遇到凶嫌林姓酒客跟三名友人正要进去消费，双方互看不顺眼，林姓酒客挑衅呛瞎，看什么看，爆发13人斗殴大混战。林姓酒客掏出口袋中疑似折叠刀，朝李姓酒客腹部捅两刀，左大腿一刀，结果伤到动脉，失血过多，伤重不治。针对这间在前面滋事的这间舞厅，我们会加强的来做一个扩大临检。死者另一名友人头部挫伤，一起消费的朋友也来警局做笔录，死者疑似是钓虾场老板，曾经两度发生斗殴事件，这回换他去别人的店狂欢，却被人当街砍死，警方已经掌握凶嫌身份，全力追缉中。记者宋佩成、王书宏高雄报道。